学姐会近日性骚扰风波不断，继黄仁勋短惊后，陆续有不少人接连爆料。引人注意的是，学姐会15日发出声明表示，自己要退出演艺事业，停止所有公开活动。另外一株八点档演员刘志翰是在底下留言说道：“我们相处过很久，我懂你的专业执着，也许自我要求不一样，会有不同的感受。”但是辉哥永远是开启我喜剧能力的老师。对此，作家谢之桥则在社群转发该留言，生气直呼：其他人两天前去声援许杰辉就算了，那时候只爆出学生模拟群交配音，还可以说是很特别的表演练习。你刘志翰三小时前还跑去声援，自我要求不一样，你是在说什么？这两天关于许杰辉事件已经有几个受害者了，扣除前面的表演练习，我随便找就三个，更别提其中一个案例还有人证。结果你还说出自我要求不一样这种屁话。随后更提到，你记不记得你亲生妹妹两年前才出来说自己曾经被性骚扰过，结果你还出来帮加害者加油，你想过你妹妹的感受吗？更怒喊，当初拍十二生肖的时候，导演应该要用真的毒蛇妖孽。